这些船停泊了3个月，然后今天整装待发，等一下凌晨12点他们就开始出海了。这些船主要是捕螃蟹的，等一下呢渔民就会就是放鞭炮庆祝啊，然后祈求那个就是平安那些，庆祝一下有一个大丰收。小梦正在参加西瓜的这个海货节，大家可以过来看直播领券，然后今天优惠。这个西瓜节是头条的第4举办，优惠力度还蛮大的。吃饱了，等一下准备去绑螃蟹。